哎，哎，啊？面包我在外面等会儿我给你拿。你差不多啊？我对呀。我还得打车去呢。打车？打车是吧？不是，打别的别，打那个二维码。啊，我问你多长时间做？几点打的？你哪有走？啊，你经过怀孕去吧？海工城那。我不是，我家在北边，我家到二环都一拐了。老郭啊。